Today's words of wisdom, liberation is freedom from attachment, will be presented in Chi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Alsace or Vietnamese, Chinese, Croatian, Dutch, English, French, German, Hebrew, Hindi, Hungarian, Indonesian, Italian,Japanese, Korean, Persian, Polish, Portuguese, Punjabi, Romanian, Russian, Spanish, Thai, Urdu, and Turkish. Formosa, Taiwan, 在葡萄牙文的意思是美丽之岛。位伫宽太平洋海线，也就是地冷区的西边。因为地层陆地运动不断进行，形成岛上雄伟的高山、山轮、平原、盆地、海岸线，甲一挂奇特的景观。福尔摩沙四季分明，包含热带、亚热带以及温带气候。差不多有18,400多种的野生生物栖息在岛内，其中2,000以上是罕见，或者是强要绝种的生物。一只之中有蝴蝶、福尔摩沙山羊、福尔摩沙猕猴、福尔摩沙乌熊、花鸡、体鸡、雪山草蛉等等。福尔摩沙虽然是一个小岛，上天却赐予伊一连串惊奇壮丽的自然景观。北起古城镇，甲原住民部落，密密的山脉，美丽水墙，甲雕刻精油的寺庙。福尔摩沙的文化多彩多姿，来自无同背景甲地区的人汇集此地，亲像原住民。早期中国南方的福建人、客家移民、荷兰人、西班牙人、甲日本人，以及较晚来的中国大陆移民，拢伫福尔摩沙的发展贡献真多。客家文化、台湾本土文化甲中国大陆文化，因也是一个丰富佮多元的文化甲社会。不论是宗教、建筑，也是语言。福尔摩沙拢样样齐全，这是上帝稳定加持的乐土。1980年代，青海部尚书来到福尔摩沙，当伊住伫一间小庙仔时阵，一伫福尔摩沙的人经由内在体验的指引，伫一个暴风雨的暗暝，真的要求师傅教因观音静坐法门。自彼当时起。青海无上师传授观音法门，和福尔摩沙升迁上万的真理追寻者。观音法门是一种观内在光甲音的静坐法门。观音法门的静坐是青海无上师慈悲的礼物，分享给这个世界甲已经准备好被带回去家己内在天国的人。除了分享伊的见解以及人生的智慧。青海无上师也在福尔摩沙各地支援赈灾活动，而且进行人道援助。发生自然灾害时，更加是全力救援。经由伊的爱心典范和高贵的行为，咱福尔摩沙世界会会员也热心参与照顾同胞以及关怀世界各地人的活动。感动伊大家的诚心。佮对内在天国知识以及开悟的心地渴望，青海无上师自阮福尔摩沙求道者的众多邀请，分享伊的智慧佮真知远见。2007年年初，青海无上师回应着世界会会员心地的渴望，伫2007年2月18日参加新年的庆祝活动。来自全世界差不多10,000名世界会会员以及贵宾，在福尔摩沙欢庆第一年的古历新年。
阮现在邀请您聆听《青海无常书》，予人开悟的精彩开始。主题是放下执着，就是解脱。1993年正月离世，讲伫福尔摩沙来意。有一个很好玩的故事讲给你们听啊。就是犹太的故事，就叫做鹦鹉的顾问。有一个鹦鹉，他生活在皇宫里面，哈，了不起的鹦鹉。他是所谓的我皇家水桶，我是桶水。那只鹦鹉啊，非常非常漂亮。它的主人啊，是一位公主。这位公主啊，好喜欢这位鹦鹉，他们两个合得很好。因为这个鹦鹉啊，它而不是漂亮，又好看，又高雅，又有风度。喝茶是这个样子的，就算有风度，很有皇家的气派。走路就是走一步退六步，啊，等等等哈，啊，所以这个鹦鹉非常高贵的一只鹦鹉。我们叫它一位鹦鹉了，一位的，因为它是皇家的，皇家的鹦鹉也是皇家嘛，哈，哎，连鹦鹉住在皇家里面就变皇家了，哎，好，那只鹦鹉又会讲话，那它会讲人的语言呐，非常聪明，它的住那个房子啊。也就是说笼子啊，非常漂亮啊，都是黄金弄的，还有四周都弄什么金刚啊，什么珍珠啊，玛瑙啊，珊瑚啊等等哈，啊，珠宝。所以啊，每天呢，啊，这位公主啊派好几个所谓的侍者啊伺候这位鹦鹉，她什么都不缺啊，上面呢，啊，装什么每天不同的帽子，然后他那个尾巴每天挂不同的珍珠，他两个翅膀每天也点不同的那个宝石，全身都亮亮亮的。然后吃东西的话，哇，加食物每天不同，不用出去领啊，人家就带到他的龙口来，然后水啊是从阳明山的那个溪流拿回来，因为听说阳明山溪流那个水比较好喝，又那个水很柔啊，就是洗澡软软的，哎，所以每天啊都有太监啊就跑到阳明山拿一瓶啊，偶尔啊注意食物啊，清几天换口味，就另外一个太监跑到那个苗栗拿那个可乐盒给他喝。鹦鹉他平常颜色也是这样子嘛，哈，绿绿的，怎么有一些蓝蓝的亮亮的，是不是？而且他装满身珠宝，还要喝甘露水呢，甘露盒的水呢，听说那只鹦鹉很厉害啊，我没有语言可以形容那个鹦鹉的漂亮和智慧了。这只鹦鹉啊，每天它有保养它的美容，所以才这么漂亮，而不是它一天就美了。它生出来，然后每天喝好的甘露水啊，然后吃好的供养过的，所以它长越来越漂亮。
还有他有打坐，每天两个半小时。他全都是素的，一只昆虫他都不吃，万一被他们误丢进去，他会吐出来。毛也是一根都不小的，那个小毛虫啊，他吐出来一根都不小。他决定是素，从小就是素了。Some of the diseases related to meat consumption. Cured meats and fish increase leukemia risk in children. Antibiotic-resistant superbug infections from a strain of Staphylococcus aureus, blue tongue disease, E. coli, Salmonella, bird flu, mad cow disease, or Creutzfeldt-Jakob disease, 90% of the population at risk, pig's disease, or PMWS, listeriosis, shellfish poisoning, preeclampsia, campylobacter,Clostridium difficile, diseases hidden in healthy-appearing livestock. Some of the costs of meat eating. Infertility. Eating just one serving of meat per day increases the risk of women's infertility by 32%, with additional meat consumption increasing the risk. Heart disease. Over 17 million lives lost globally each year. Cost of cardiovascular disease is at least $1 trillion US a year.Cancer. Over 1 million new colon cancer patients diagnosed each year. More than 600,000 colon cancer-related mortalities annually. In the United States alone, colon cancer treatment costs about $6.5 billion US. Millions of people are newly diagnosed with other meat-related cancers every year. Diabetes. 246 million people are affected worldwide.An estimated $174 billion spent each year on treatment in just the United States. Obesity. Worldwide, 1.6 billion adults are overweight, with 400 million more who are obese. Costs $93 billion each year for medical expenses in the United States alone. At least 2.6 million people die annually from problems related to being overweight or obese. Environmental.Use up to 70% of clean water. Pollute most of the water bodies. Deforest the lungs of the earth. Uses up to 43% of the world's cereal. Uses up to 85% of the world's soy. Cause world hunger and wars. 80% cause of global warming. Plus more. Some of the costs of milk consumption. Bacterial microbes, pesticides and enzymes found in cheese derived from the inner stomach linings of other animals.Up to 80% of the calories in cheese are from pure fat. Breast, prostate and testicular cancer from hormones present in milk. Listeria and Crohn's disease. Hormones and saturated fat leads to osteoporosis, obesity, diabetes and heart disease. Linked to higher incidences of multiple sclerosis. Classified as a major allergen. Lactose intolerance. Plus more.因为听说他的祖宗啊，都是修观音法门的，就是因为他这样修行那么好，所以呀、啊，公主才那么喜欢他。大概他气氛不错，啊，那个美容种那边冒出来的，哎，以后记得平常心之道哈。有一个人写信给我，他说：“师父，我、哦、好爱你呀、啊。”不过奇怪，有时候看到美人就会喜欢看，我说你不看才怪啊。啊，话也要看，何况人不看啊，人又有上帝在那边，不看这干什么呢？啊，而且上帝生出来那么多俊男美女，我们不看是不是浪费他的艺术感啊？不是浪费他艺术的才华是吗？你们想看就看，不想看就不看了、啊，无所谓了、啊、看如果没有危险就看，不过看久就会危险的。麻烦是在这里，你因为我们那个五根五尘他不听话，哎，他不听我们的智慧，他常常作怪，常常找麻烦，危险就是我们本人的。控制不了的习惯，不然的话我们错怪那个美女了，
上帝生美女为了要装潢这个世界，哎，不然的话你们看这个世界多孤单啊，多干枯啊，是不是？啊，如果没美人的话又更烦了。嗯，连动物啊也很漂亮，是不是？哎，上帝生出来为了给我们享受，会给我们在这边做任务的时候不会太难过。哎，不过我们不应该留恋那里，然后忘记我们自己的辉煌的家乡，就是这样。现在我们到第二段了。有一天呢，这位公主啊，听说在某某那个国家啦，某某远方啊，有很稀有的那个香水，她在她自己皇宫还没有的，所以她叫一位太监呐，去那边呐，买给他，买给他。那太监准备就出去了。这个太监呐，原来也是跟这位那个什么鹦鹉啊，是最好的朋友，因为他每天呐跟他聊天呐，心事很多。太监在皇宫也是很无聊，有女朋友又不能有的话，所以他很无聊。他刚好找到那只鹦鹉啊，每天跟他寒暄啊，心思啊，哇，两个很算是知己呀。所以那一天呢，那位太监走了，当然就去跟他讲啊。既然是秘密的任务，不过自己的朋友不能不讲，而是说再见嘛，先用那啦哈。然后这鹦鹉就听他去旅行那么久了。哇，就会也是很怕想念他了，也是他们两个那个告别的时候也是蛮感动那种。不过那只鹦鹉啊，既然他很珍惜这位太监的朋友的感情，不过他更珍惜他的什么自由啦。公主就是绑他的人，那怎么珍惜他？这世界忙你，你珍惜它，珍惜这种生活，珍惜这种身体啊，认为我们身体好棒啊，身体好漂亮，身体好壮怎样，这个身体才是绑我们灵魂在这里，把它灌在这边了。我们一时间到晚注意这个身体啊，把它弄漂亮，然后忘记自己，忘记自己就不是这个身体。说他很珍惜他的自由啊，他一天到晚想到飞出去而已啊。既然他在那边还是差什么美如啊等等啊，不过他也整天都是想到飞出去而已，别的他都不想啊。当然他不能不吃东西啊，他不能不装那个什么漂亮的，因为在皇宫里面啊，就是礼貌啦，那礼节在里面都要装漂亮的啊，要吃东西人家给就吃了。不过他整天头脑啊都是注意在智慧眼那里，想跑出去而已。是他跟那位太监说啊，我们两个啊是好朋友，我拜托你一个事情啊，请你啊千万不要忘记。然后太监说，当然啊，我为了你啊什么都会做。他们两个蛮有感情啊。然后他说，你出去旅行的时候你一定碰到一些跟我一样的那个样子啊，就是我们的亲戚朋友啊，鹦鹉类的那些啊，你一定要告诉他，我在这边啊被绑住在这里啊，非常痛苦，非常不自由，任何的好吃的东西啊，这边山珍海味啊对我没什么意思，那些珍珠啊宝石啊蛮身啊对我一点点都没有价值。你问他们啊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救我出去？然后这个太监就说：“好，我一定会想尽办法，我一定会找一些鹦鹉啊，然后把你那个什么消息啊传给他们。”然后这个太监呢，他既然也是在皇宫工作了，什么也不缺少了，不过也是人家的奴婢，他懂自由的宝贵，
所以他很了解这只鹦鹉了，所以他一定想帮忙他。他去了好久以后，他就去找那个香水给公主嘛。他路上看山看水啊，然后就有一天看到一大群那个鹦鹉啊，就看得很像公主里面皇宫那个鹦鹉一样的，他就想起来那皇宫里面那只鹦鹉的那个要求啊，他就在那边跟那些鹦鹉打招呼啦，然后跟他们讲这个鹦鹉皇宫鹦鹉所跟他讲的痛苦的情况，这群鹦鹉里面啊是有一位老师的，这位鹦鹉啊就是他们的名师的，所以这位名师也是非常聪明啊，非常有智慧了，百千万劫已经修行了，是看起来庄严啊，道貌安详啊，智慧闪闪啊，金光亮亮啊，智慧眼睁很大，所以那位所谓的名师啊，他听到以后，听到这个痛苦故事，那个从皇宫传过来以后，他就马上倒下来死掉，像死掉一样倒在他的手上死掉，没有一点点的那个生活的在他的身上的一点点那个生活的那种现象都没有，死了，完全死掉了，全部死了，百分之百死了。然后这位太监呢，不论他如何对这个鹦鹉在那边摇摇怎么样他就不行了，他真的不行人事了，死了。他就拿水给他喝，拿什么东西给他，就把他的那个什么嘴巴张开啊，智慧眼张开，把塞东西进去，他都拒绝，都不吃，全部死了。没有一根毛会动的。没有一个眉毛睫毛会扎的，躺在那边全部 kaput。 这位太监觉得非常失望，没有拿到任何的顾问，不知道怎么跟他沟通，那死了，他就丢下在路边了，然后回去了。不过他想回去嘛，不过他丢他在路边的时候，那个鹦鹉啊马上就飞走了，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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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他就飞到前面那个水桶在一起的。那位太监一看就觉得奇怪，他在那边没办法懂啊，怎么会这样呢？他在那边待了好久啊，愣了好久，然后他就回去了，终于他就要回皇宫去了，没办法站在那边待了整天了。那就为那个皇宫的什么鹦鹉啊，就看到太监啊好高兴啊，两个握手握脚，抱来抱去kiss 来 kiss 去了，亲来亲去了讲很多好话啦你瘦了你瘦了，然后另外他竟说你胖了你胖了，那无聊的那种世界大瘦弱的那个礼貌嘛然后他们就这个太监就想跟他讲很多那个旅行的好玩的事情啊，或是西游的故事啊，结果那个鹦鹉都不想听了。那个没用没用，不要讲啊，你吃什么你玩什么，你去哪个卡拉 OK 你跳什么舞，你看到什么美女有何用，你就是太监，你讲那些美人干什么啦他也没有用，他去跟谁去跳舞有什么关系，有什么兴趣嘛这个鹦鹉就说哎呀不要讲那些啦，你有没有碰到我的亲戚啊，我的同类啊。然后那个太监说有，我有碰到一大群好大的，每个鹦鹉智慧眼都好大
金光闪闪啊，啊，我看我也吓了一跳，哎，好尊重他们，他们就好威仪哦，好好有福德那种香啊，下巴都下来了，肚子都长得很大，肩膀都很庄严呐、啊，哎呀，飞在空中像天使一样，嗯，啊，然后那个鹦鹉就不耐烦，就说我不要问你他们怎么样啊，他们有没有跟我说什么事情啊，有没有说怎么解放我啊？嗯，然后太监说没有，没有，他们好像不会讲你这种语言了、啊。既然智慧眼有开，不过口不能开，不能讲那个人的语言，所以他们没有跟我讲任何事情啊。啊，不过你问了、啊，我才记得啊，有一些比较很难懂的事情啊，就是。我告诉他们呢、啊，你那个故事了以后，就有一个他就掉在我手上啊，我刚呢还来不及高兴，他就死了，他就撞死了，躺在那边呢、啊，我把他抓痒啊，从脚到头，他也笑不起来，他不笑，他不动啊，嗯，然后我把他摇怎么样啊？拿水给他喝，拿好东西给他吃，他都不吃都不喝啊！好香好香的东西，最稀有的东西都给他，他都不吃。好的水，甘露河从苗栗拿过来，他也不理啊，都不吃都不喝。然后他撞死在那边，然后我认为他死掉了，我就把他丢在路边了。丢的时候他马上就飞走了，很自由安详，这样还跟我说再见，Goodbye。哦哇，好费的钱，新人啊，他讲好几种语言呢。本来我认为他不能讲话，然后他死掉，结果他这个样子，奇怪，我到现在还想不通他意思是什么。然后这个鹦鹉听了以后，啊，装了没什么事啦。好了好了，那谢谢你啦，我也觉得好奇怪啊，那故事这么奇怪啊，奇怪。啊，怎么会这样子啊？然后就割回哥的房子了。太监忙了去照顾他的事情呢，然后那个鹦鹉忙了吃东西啦，喝东西啦，嗯，在那边。然后那个公主啊，隔天呢、啊、就来看鹦鹉，她每天早上啊就来看她嘛。隔天早上那个公主来看鹦鹉的时候。他就看到这笼子里面啊没有鹦鹉了，就是一只死掉的尸体。嗯，就鹦鹉在那边，那个公主啊，好生气，好生气啊，就骂那些佣人啊，是你们杀他，是你们杀他。嗯，然后没有办法做了，他就叫他们啊，把那些死掉的鹦鹉丢出去了。那些佣人呢、啊，把他丢出去的那个庄户的时候，你们知道了哈。嗯，那个时候啊，那位太监才了解那个以前那个鹦鹉的顾问，懂了哈？你们懂什么嘛？啊，撞死了。啊，对对对对对对，嗯，对，啊，那我们对这个世界也要装死才行，啊，我们知道世界的价值，哎，我们知道它的价值，我们知道人生难得，不过我们也不告诉魔王，啊，魔王是什么呢？我们这个头脑啦，嗯，不要听他，不要跟他玩。不要认为那个世界啊对我们很了不起，我们对世界死掉的话，我们的灵魂才开始复活。哎，所以自古以来任何的名师都告诉我们，对世界要死了，像一个死人一样，意思说没有留恋任何东西啊，不要贪恋那个世界，像死掉一样，这样子我们才能够自由。因为事实上，如果
我们一天到晚啊，在这边对世界的人啊，有时候负责任啊，不好意思啊，礼貌啊，然后互相那个什么陪来陪去啊，为了怕对方伤心啊，为了怕人说我们不好啊，怎么样怎么样，真的我们浪费好多时间呢。今天陪这个人去他的那个什么生日的宴会，明天又陪另外一个人去纪念十日的宴会，然后后天又去另外一个家陪另外一个结婚的宴会，然后后后天又去当证人，在那个法院里面为了他们要离婚的那个什么开会，是吗？因为我们要好心啊，要礼貌啊，还要怎样怎样，然后我们哪里还有时间，是吗？啊，今天借这个人讲叽里啰嗦的那个电话，后天又回答另外一个人叽叽喳喳那个那无聊的聊天，然后也还有要看报纸，还有要看电视，看世界的新闻，最少要看新闻知道谁杀谁，然后改天怎么样啊，啊去看什么某某某人那个有病，然后改天又去看那个人他回复了要做一个宴会哎呀，这世界的人啊，他讲很想很多理由经住的，有时候啦，如果我们亲戚朋友多的话，我们真的忙了要命。所以在这个世界上能够找到时间修行啊，还是很难啊，很难啊。如果我们啊被绑到这种样子，四周都绑了，根本走不出去了，如果不撞死的话，那还有别的办法吗？啊，没有了哈。哎，撞死是什么呢？好了，我们装聋装傻，让他们误会，让他们责骂我们怎么样，没关系，我们还是要找一个优先的界限的，是不是？我们能做什么就做，别的不能还是要算了，撞死了，撞不懂礼貌了，撞不知道他今天是生日，撞不知道他明天是死日。我们如果有空的话，如果我们可以时间允许，我们生活可以的话，当然我们礼貌什么都可以的。如果我们生活已经那么忙了，又被绑那么多，我们还是想办法结几个绳子啊，啊，最少两个手空出来，不然那全部都绑，怎么动啊？哎，我们不能100%撞死，不过还可以撞80分已经蛮自由了，是不是？哎，像那只鹦鹉，如果它没有完全撞死，它撞80%，那个命也好啊，是不是？他们一定要拿出来要看医生啊。然后呢，想办法还可以飞出去，不过那个比较冒险，那全部撞死是比较好啊，人家会把它丢出去，丢的时候它就飞了。我们修行人也是一样啊，我们在这个世界什么都不缺少，不过事实上也觉得不自由，是吗？我们最渴望就是我们解脱。解脱是什么呢？嗯，我们没有欲望啦，没有贪求啦，我们生活平静啦，满足啦，我们里面很快乐了，外面会处理我们自己的情况，那就已经现世解脱了。然后我们真正的死掉的时候，那我们已经现世已经解脱了，下一世一定解脱，因为我们在世的时候我们已经不留恋成见了，那我们死的时候还哪里留恋呢？来不及飞了，像那只鹦鹉一样，是不是？它在笼子里面有山珍海味的时候，它还不想吃和光，它飞，它得到自由的时候，哪里哈它还留恋那些东西呢？是不是？哎，所以修行的人啊，就是像这只鹦鹉一样啊，他们这些故事都是满满修行的味道，就是他们现在收集起来而已，他自己不知道。那么厚的一本啊，也有用一点啊。
对我们知识有用一点，不过如果我们不完全有智慧的话，我们了解不多啊，是不是？不完全了解这故事是什么意思，然后我们也没有用啊。不是因为我们了解这个故事以后我们才解脱，不是，就是因为我们已经有足够智慧可以了解那个我们已经得到那种智慧了，已经得到了脱的等级了，才能够了解那种故事和道德，是真的这样吗？哈，世界给我们什么我们都不需要了，都不怎么很珍惜了，除了给我们自由，是吗？哎，刚才师父讲哈，我们现世的时候还不贪恋东西啊，所以死才解脱，这个很合逻辑，很合逻辑。就为什么呢？因为多数的人不解脱，多数的人轮回生死，因为他还留恋这个世界，他还想再来，他有某些地方放不下，他还想回来享受那个地方啊。好似有一些人罪恶感严重，还想回来那个什么负担他那个债啦。不过我们没有啊，哎呀，过去的业障啊被师父笑招了，现在的业障我们没有再做了，是不是？五戒啊，吃素啊，不见世界任何东西，自己赚自己的钱用，不受供养，你还见什么人呢？没有啊。Some of the benefits of a vegetarian diet: lower blood pressure, lower cholesterol levels, reduced type 2 diabetes, prevents stroke conditions, reverse atherosclerosis, reduce heart disease risk 50%, reduce heart surgery risk 80%, prevent many forms of cancer, stronger immune system, increase life expectancy up to 15 years,higher IQ, conserve up to 70% clean water, save over 70% of the Amazonian rainforest from clearance for animal grazing. A solution for world hunger. Free up 3,433 billion hectares of land. Free up 760 million tons of grain every year, or half the world's grain supply. Consume one-third fossil fuels of those used for meat production.Reduce pollution from untreated animal waste. Maintain cleaner air. Save 4.5 tons of emissions per U.S. household per year. Stop 80% of global warming. Plus more. Save your life. Be veg. Go green. 那个仓库的业障很简单，处理一把火就行了。用那个三昧华烧，就全部世界也烧掉，何况你们一点业障算什么？哎，所以现在才要紧，是吗？现在和当来嘛，我们都不叫新的债务啊，就我们就不会见人了、啊。然后我们对世界已经不留恋了，还要想来干什么呢？我们去死的时候，很尽量的想要哪个地方我喜欢，想不到哎，没办法再想了。想都是很痛苦，很可怕，很想快点跑而已。所以有没有很合逻辑啊？哎，所以修行不是盲目向心，就要有逻辑，要那么简单。比方说我们哈，农夫哈，有很多那个什么藕啊，或是什么稻米啊，就放在仓库那边，等那个下个季节把它种下来或是撒下去，是不是为了要种要更新的农物了？哎，结果他没有拿出来啊，他放在仓库啊，越放越烂啊，然后他自己也烂掉啊，虫咬啊，是不是腐烂啊，老鼠啊，蚂蚁也都扛走了。那些仓库的那种农物啊，没有机会发展啊，没机会再发芽了。没有人浇水，没有人给他足够地土，没有人给他足够太阳啊，任何东西都最少，他会积极腐烂。同样，我们这些过去的业障啊，留在我们记忆力里面啊，为了等有机会沟通，在外面跟外面沟通，然后他才发展出来。那现在我们那个现在没有做啊，没有给他机会啊，没有给他机会发展啊，
比方说我们现在没有做像过去一样，我们过去做很多错误，然后才跟那个过去的错误沟通，然后发展起来才变成现在或是当来的业障。就我们现在不做了，他没有机会，他没有材料，没有足够的条件了，他可以再发展，所以才要持戒，才要施书，才要打坐。European Parliament supports reducing meat to lower greenhouse gases. Call vote. Vote is now open. Reduce your meat consumption or stop eating meat totally. During discussions on greenhouse gas reduction goals, the Climate Committee of the European Parliament officially recognized livestock's contribution to global warming and recommended a reduction of subsidies to the livestock industry to curb methane. My name is Jens Holm. I'm a member of the European Parliament. Please, be veg, go green, save the planet.其实打坐就是什么，每天我们还是会做一点维系的业障啊。万一我们有做我们不知道，那要把观念洗掉，所以很安全，没有漏一个洞给他化牙。所以就光和阴啊，就像我们食物一样，每天不能缺少啊。即使新年啊，我们吃多一点呢东西，因为过年嘛，那我们还是要多打坐一点，因为过年嘛，是不是要吃多加食物啊？加食物那边那个才比较补，外面加食物补身体而已，那边的加食物补灵魂，补我们的智慧，我们才越来越舒服。感谢快乐的观众收看今日的智慧之语，拜二请继续收看《放下执着就是解脱》第二集。接下来，无上师电视台要播出艺术甲灵性节目，愿恁甲恁所爱的人永远平安富足。We appreciate your happy presence.On today's episode of Words of Wisdom, please tune in Tuesday for part 2 of Liberation is Freedom from Attachment. Coming up next, a journey through aesthetic realms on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May you and your loved ones have many days of lasting peace and prosperity. www.suprememastertv.com/WOW